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收到粉丝提问，什么步枪的年龄最小？大家有想过这个问题吗？毕竟在吃鸡里的主武器就是步枪，这些武器每把我们都要用到。那么你知道他们的年龄吗？下面要说的就是年龄最小的三把步枪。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三二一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第三名 ，MC16， 作为吃鸡里热度最高的武器，以稳定性和较好的手感备受玩家青睐。而它的年龄其实很小。在现实里的原型是 HK416， 自从05年推出以来，距今才17年，也就是 M416 才17岁。不过它并不是最年轻的步枪。第二名 ,SCAR 相比于最初推出的时候，现在人气已经非常低了。然而光子也好像忽略了它，其实它在现实中是很年轻的武器，潜力非常大，距今只有13岁。第一名 ,MK47, 熟悉这把武器的玩家都知道，在现实里 MK47 是把非常先进的武器。结合了 AK 与 M7 步枪的优点，然而在吃鸡里却被限制了，而他的年龄只有7岁，无疑是吃鸡里最年轻的步枪。小伙伴们，你还知道哪些武器的年龄呢？欢迎关注、收藏、分享哦！我们下期见。